就是来开盘这边哈，假设有个塔的高度是600公尺，然后 A 点是在塔的西80度北的地方 ，B 点是在塔的西70度南的地方。那这两个点分别测出仰角，一个是观察塔的时候，一个测出来是30度，一个是查出来是45度，然后给你这些条件，问你 A 的长度应该等于多少？这一类的问题，我们在讲测量的时候呢，就是要画图。早上这里面的题目呢，就是如果你会看那种题目意思，你把图画出来，其实不需要你太多的计算，没有你很复杂的计算哈。所以如果你图画不出来，或者是题目看完你不懂他在问什么的话，那都不用记，就算题目再简单你也解不出来哈。所以这边我要画图，那我们以塔为观测点来看，一个在塔的西边80度北，一个在塔的西边70度南，所以我们把塔的位置呢用方位画出来。假设塔的位置在这里 ，A 是在塔西边，西在这边，80度北，所以这个角度占了80度角，这是 A 点的位置。再来 B 点是在塔西边，70度南，这个角度呢70度南，这个是这样 B 点。好，那测出的仰角一个是30度，一个是几度？45度。好，现在是 A 跟 B 它们相对的位置，对不对？再来一个问题哈，我把 A 画下来一点哈。假设 A 点在这里 ，B 点在这里，我要观察塔的位置，那塔会在哪边？因为塔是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如果你要把立体图画出来的时候，可能画出来会感觉很复杂。所以在这边各位注意一下哈，假设塔的最底点的地方，我是用 C 来表示，然后我把 A 点跟 B 点去观察这个塔的位置呢，画出两个直角三角形出来。注意看了哈，第一个直角三角形，这是 A 点观察塔的位置，这个是塔的位置 ，C 处是塔的位置。我观察出来第一个角度是几度角？30度角。再来，我用 B 点去观察这个塔，这是 B 点位置。我观察出来这个角度几度角？45度角。好，所以老师并没有把这两个图形画在这个立体图上面啊。那这样画的一个好处是在于说，我从这个方位里面，我知道 A 跟 B 的在平面上面的关系 ，A、C、B， 然后把 A、B 拉起来，因为题目最后是不是要我算 A、B 这一段的长度？你会发现一个80度，一个70度，加起来这个角度共几度？150度。所以在平面上面 ，A 点、B 点还有塔的最底端 C 点，在这个平面上面，是不是形成一个三角形？而且 ACB 角度几度？150度。然后我从 A 点去观察这一座塔的高度，从 A 点观察这个塔在这里，所以仰角30度。从 B 点去观察仰角有45度，所以我把它分开来画。因此在这边我可以知道另外一个这个三角形，我把它画出来。好，它是一个 ABC 的一个三角形，这是 C， 一个 A， 这是 B。刚刚图形我们看到角 C 这个角是几度角？150度。好，可是这些条件只有角度，没有任何的边长，你没有办法算。所以刚题目给你一个条件，塔的高度多少？这长度是600，这个长度也是多少？600。为什么？题目啊，题目告诉我塔的高度多少？600嘛。那既然是600的话，请问你这个三角形 ABC 里面 AC 的长度等于多少 ？AC 在这里，对不对 ？AC 在这里的话，角度30度，对边是600，所以那这个角度应该几度？这个应该是60度，对过来应该是600根号3，所以就知道我的 AC 的长度就是600根号3。同样的 ，C 就是600，所以这里 BC 也是多少？也是600，所以我 BC 的长度也是600。所以这个时候是变成这个三角形里面两个边一个夹角之外，要算第三个边 AB， 可不可以算？哪一个定理？余弦定理。好，所以我利用余弦定理。好，这个题目比较重要的地方就是你要能够把图画出来啊。好，我利用余弦定理来可以算这个题目啊。AB 的平方余弦公式会等于600根号3的平方加上600的平方去减掉2乘以多少？2乘以600根号3。再乘以600，再乘以 cos 几度？150 ，cos 150等同 cos 的30度，但是是取
负的，我现在30度是2分之根号3，所以取负的2分之根号3。所以这时候算出来，你 AB 的平方算出来应该等于多少？是600根号3，所以是3600乘以3，这是跟着3万36万嘛哈，600乘以60036万，36万乘以3 108万，那这是36万，3个36万，这是有几个？一个36万，所以总共几个？4个36万，对不对？我没有把它展开哈。这边的话，这个2跟2消掉，这个负号负的正的，所以看一下，根号3乘以根号3多少？3，600乘以600，是不是3的600的平方？所以这是3个600平方，600平方再加3个600平方，总共几个3个600平方？几个600平方？6个吧，7个吧。这里是有3个，这是有3个，那加上这个是不是总共7个？为什么老师要这样算？总共有7乘以多少？600的平方。所以我要算 AB 的长度，是不是两边要同时开根号？所以7乘600平方开根号，600平方可不可以开根号出来？可以，等于多少？600。那7可不可以开根号出来？不行，所以是600根号7，就可以知道 AB 的长度等于600根号7。如果你把它展开加起来，你会发现那个数字非常的大。那这种情况之下，你又要再去开根号，你再做一次因式分解，是不是很麻烦？所以，有同学会说，老师你为什么这样想到？因为你会发现这是600的平方乘以3，这是600平方，然后这里刚好是600平方，也是乘以3。那我就想到，因为我等一下要开根号，所以既然平方哈，就不要把它展开，那这样是比较简单一点。所以这也是一种题目计算的一个技巧哈。所以在这个题目里面比较重要的是，第一个你要把方位图画出来，再来把每一个观测的位置呢。A 点的观测所形成这个直角三角形画出来 ，B 点观测所画到这个直角三角形，可以把它画出来，然后再把 A、B、C 相对位置呢，另外一个三角形画出来。所以其实在这边，我们在解题过程里面，你必须把所有我们会用到的三角形呢，通通把它画出来，那一个一个去解，那就会比较简单一点。所以其实这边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你会不会画图，这才是真正的重点。所以要观察一下刚刚画图过程里面老师怎么画出来的。那最后这个计算的话，就看你自己计算的技巧了哈。黑板上这个做法刚好是提供给各位一个学习的哈，你可以试试看。那这样的话就不用再去展开了，再开根号比较麻烦。我自己补充一下哈。第8题。